其实我觉得自己一直也都是挺土的。我最近看我以前的照片，觉得虽然自己感觉像半杨气，其实以前还真是挺土的。大家说那叫单纯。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，曾经无知的这么想。风车在四季轮回的歌里，它甜甜的流转。风花雪月的诗句，我在年年的成长。我的外表吧，流水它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一个人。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等待的青春。你的人生够不够漂亮？对，你可以有一个土的外表，甚至于土的内心，但是你要有一个漂亮的人生。发黄的相片，古老的信，一句褪色的圣诞卡，年轻时为你写的歌，我的座右铭其实把你早已忘了吧。过去的誓言就像那课本里缤纷的书签，刻画着多少美丽的诗，可是终究是一纸烟。流水它带走光阴的故事，改变了三个人。就在那多愁善感而初次流泪的青春，作为家人多做点自己想做的事情，我说的不一定是事业上的啊，当然也包括对爱人、对家人多一些关心。我觉得这样子的人。